的黑瓜下，我想起家乡的母亲就飞过隔壁的窗呀，告诉我你爱你那可爱的天涯哦。啊，妈哭出这家的出手，比买大家生那是难呀，一大把把你杀的。丁云家总经理，丁云家，丁云家，丁云家哦，一百零五，哦，那个啦，太空战士哪一条啦？哦，这是你点的歌吗？哦，自己带 dancer 上来这样。哎呦，哎呦，带 dancer 对呀、啊。我是金控的总经理丁云家 ，Endurance。好，总经理好。我参加陈升的 Year End Party， 杨丽，我可以。三年，今年没有去。然后我跟你讲，这个家伙就是喝酒，才会唱得好。所以说，我也跟他喝一个酒。我靠，这个太大了。我们待会儿要请他多唱两首。您的意思说，刚刚。
刚没喝酒，唱的不够好。我跟你讲，他实在是一个奇葩，唱的实在太好。我最喜欢他的一首歌，比如说叫做《Summer》。哎，小陈，那个是有，那个是文青在喜欢的。我还以为你是说把悲伤留给自己。Summer。哎呀，我们喝一下。有水准，有水准。他叫人标准的。好了，我们帮他加油，多唱两首，好。